加拿大有没有不需要工作并且不需要打分直接省提名的项目？当然是有的。Hello， 大家好，我是豆三岁，我现在是在加拿大曼省温尼伯。我的频道主要是分享在曼省的生活以及生活上一些见闻。还没关注我的小伙伴们，一定要先关注起来，谢谢大家的支持。都知道曼省的移民要求比较低，所有工作连续工作半年，每周不低于30个小时全职工作就可以提交移民申请了，就是打分入职被捞提交省提名了。但是在曼省还有一个项目，就是不需要打分不需要工作就可以提交省提名。从外省想来加拿大曼省拿身份的留学生并且工作过的，一定要把这期视频看完。曼省有专门针对于曼省毕业生来说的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项目，就是不需要工作。那我今天具体让路易斯给大家聊一下曼省的 IES 这个项目。Hello， 大家好，我是惊喜移民公司的移民顾问 Louis。今天呢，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最近经常有人问的 IES 项目，曼省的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Stream。啊，为什么很多人来问这个项目是不需要工作6个月才能递交省提名的？这个项目你入职当天就可以递交省提名了。而且这个项目还有一个什么好处？如果您在外省有被扣分的原因，比如说您在外省上过学，在外省报过税，正常来说走曼省的省提名项目就是需要扣200分。上学扣100分，报税扣100分，但是这个项目它不需要通过曼省 EOI 打分，所以也就不涉及扣分的问题，也就不涉及捞不起来的隐患。所以最近有很多的小伙伴都在咨询我这个项目。这个项目的具体要求是什么？您要3年之内在曼省有一个1年或者是2年的全日制的上学的这个经历。要毕业于3年之内，这个项目毕业，你已经毕业4-5年了，你再去做这个项目的时候就不带行了。还有一个语言还是有一定要求的，要 CLB7 以上，正常来说呢，也就是4培7或者是雅思4-6这个样子，是 general 类别的，不是 academic。还有就是你这个工作，你需要一个工作的邀约，这个工作邀约上面至少要不是，如果不是 permanent 呢，也是至少是要有1年的工作邀约的。资金，要不然你就有6个月的资金要证明，要不然你就是有工作这个样子就可以了。在这期间，你肯定是要在曼省工作和学习的。因为你要是在曼省移民的，这个项目的难点在哪里？这个项目的难点就是你的专业和你的工作要对口，专业加对口加紧急工作 in demand 的这个 occupation， 在曼省的省提名的网站里面都有几个比较常见的类别，有 bookkeeper、accountant 啊这个方面的类别，然后也有一个 manager， 各种 manager 的职别，或者是 customer service。里面也会有一些职位，或者是甚至是销售 retail sales， 我就不一个一个的去给大家说了。当然也有技术工，比如说 plumber 啊之类的，或者 plumber helper 啊，或者 labor 啊，这个里面都有的。但是确实需要你这个工作和你的学习经验紧缺加对口。这个项目还是一个比较稳妥的项目，审理时间呢稍微比较长一点，这个审理时间大概有6个月。才能下来，常年呢也都是6个月，没有像省提名一下有时候快有时候慢这样子，都是6个月左右，时间算是比较长。另外呢还有另外两个项目，其实这个我刚才介绍这个项目叫 Career Employment Pathway， 职业雇佣类，另外呢还有一个实习毕业生实习类，这个其实就相当于曼省的硕博类的一个项目，它需要你在曼省完成硕士或者博士类的学业，你甚至不需要一个 offer， 你就可以直接递交这个省提名申请了。它就是需要你的语言也是达到 CLB7 以上，并且要在要求的企业进行一个合格的实习。最后一个项目就是 International Student Entrepreneur Pilot， 就是留学生创业试点。这个呢每年呢都有大概就是20个名额，不是说像省提名里面的一般的省提名或者是职业雇佣类这种没有太多的名额限制，这个就相当于是一个投资移民的类型了，但是是留学生试点的，所以肯定是需要你进行一定
数额的投资，也是需要你的语言也要达到 CLB7， 资金有一定的要求，并且要在曼省有两年或者两年以上的全日制的学习经历，要持有效工签，这个样子。这个项目一般来说询问的朋友比较少，我就不具体介绍了，如果你有需求也可以来问我们，包括紧缺加对口的职业雇佣类的问的最多的这个项目，也欢迎您具体来咨询您的专业以及您对口的工作。谢谢大家。